上大家好，今天我要跟大家介绍的呢，一些是既健康又美味的食材，例如呢红萝卜。红萝卜大家都知道，其实红萝卜对人体的健康贡献非常的大，它可以呢预防什么呢？预防肺癌，记忆力减少。好、哦，那还有呢，好，比如说橄榄油，橄榄油呢可以跟老化抗衡。好、哦，那例如呢包心菜。包心菜它可以预防溃疡的产生，所以呢，厨房是我们家最佳的医疗中心，食物呢是我们最好的药方。我们大家一起做菜吧。这次要介绍的是汤饺哈，汤饺啊，这个水饺呢是我们自己做的，所以很大哈，大概一般的水饺的一个半吧。那我们呢哈，一般里面都是包高丽菜或是雪里红哈，啊，看你要连个包丝瓜都可以，你爱什么材料你自己去斟酌。那我们这里有高丽菜，有香菇哈，那再来呢介绍这个是福州丸。福州丸呢，最主要的成分是香菇以及海藻类的东西去合起来做成的丸子哈。那其实丸子的种类非常的多，看你喜欢什么，依你自己个人喜好就可以了，也不一定一定是用福州丸，这次是用这个示范。然后这个呢是番茄，牛番茄也叫做阳光番茄哈，长得特别的好。哦，你看看颜色哈，各方面都很好，那茄红素也特别的多，所以我们用这样的组合来煮出一碗汤饺的话，真的是营养非常的好哈。那又没有感觉到吃到很多蔬菜，其实已经吃很多蔬菜进去了。现在的小朋友对于吃东西真的很挑食，好，我们都知道。大家都喜欢说啊，如何再怎么变啊，怎么变化让小朋友喜欢吃。所以呢我们今天又恢复到了我们还是吃中国菜比较好，对不 对, 对。我们这一集要来介绍的是时蔬汤饺。汤饺大家汤饺大家都认为说啊，最近不是沙沙啊，问到油啊，这样就好了。我们不是，我们这个是完全不一样。我们把汤饺为什么讲有加汤一次就搞定了，不要说哎呦来煮一个汤，又来配水饺，哦，就麻烦了。那就该煮做会，好，营养都结合在一起。那台湾人也是讲，拢是讲啊，过年嘛，我们来吃个元宝哈，我们来，大家都说元宝啊，其实元宝就是水饺啦。大家人哎，我们大部分很多爸爸妈妈都说啊，讨个吉利，我们过年呢包个水饺，然后里面偷偷的藏一个钱在里面，啊，人讲啊，吃到。里面有钱的哇，那个是今年会好运，好，哦，这个好，所以呢，很多人呢将那个钱包在里面，那爸爸妈妈都会讲哦。以前我爸爸讲，小人吼，吃的拢唔通讲哦，唔通讲哦，你才会好运哦。啊，所以呢，把水饺呢，每一个其实每一个里面都包钱，他们不清楚，就吃到了哇，每个人都偷偷的很开心啊，你知道，就是说哦，我吃到了，其实每个人都有吃到，这只是象征过年的喜气。你看六个水饺，一个人吃刚刚好，已经够大碗了，所以六大顺。哎，对，啊，佛教来讲说是六波罗蜜哈，六度啊，都很好。好，再来呢，好，介绍水饺完了呢，再介绍这些配料，一样，其实这些都离不开嘛。你看，好，高丽菜啊，包心白菜。这个牛番茄，牛番茄大家，我每次都喜欢用牛番茄，为什么？因为阳光番茄啊，茄红素最多的就是这个牛番茄啊。啊，这一次有用到一个丸子，哦，你通通没有吃过丸子哦，小孩子哦，人家什么香菇丸，什么丸，好，哦，这次我们用的这个是啊，哦，香菇福州丸，他们取名叫香菇福州丸，这个丸子很好吃。那你也不一定说用这个，你自己喜欢用什么做的丸子，你自己也许你也可以自己做啊，做丸子也可以啊。香菇丸子这些大家一看就知道什么材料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请郭老师来示范一下。好，这个呢水饺呢很其实很平常。好，来，我们好起油锅来。好，起油锅加一点点油，因为大家都很怕吃太油，所以呢油都不要太多哈。那其实哈，他边做我们边看啊，边学习，很简单哈，就把所有的菜只有香菇先放下去就好了哈。香菇先放下，一定香菇一定要炒香嘛，对不对？所以香菇呢先放下去炒一下，然后其他的其实都可以一起放都没关系的。你看我们教的都那么简单。因为较复杂的大家不会做啊，而且做起来麻烦啊。
通通放下去，然后加个水，那饺子一放就差不多了嘛，哈。啊，我们呢，中国人呢常讲说，水饺，好，其实水饺两个字可以做很多的料理嘞，很少都不知道还可以炸水饺，还可以做很多的那种，比如说那个焗烤水饺，我看大家都没吃过吧？焗烤饺子、煎饺，哦，太多了，种类实在很多，所以没有办法哈，讲的太多。好，我想说大家呢，看着自己想要做什么。焗烤嘛很简单，焗烤就水饺煮好了，上面撒上起司丝去焗烤就 OK 了。你看这样这一碗就差不多了哈。OK， 你看色香味都有了哈。那个水饺呢哈，其实水饺实在是我们这是一个口味，里面就有好几种蔬菜在里面了。很多人说啊，我们自己包水饺那更好，因为跟小孩子、跟邻居小朋友或者亲朋好友打开弄啾啾来包水饺。哦，这样来增加家庭的乐趣，也可以整个家人嘛一起嘛，哈，可以联络感情。我常常讲啊，这个谁包的？哇，长方形的，虽然很丑，但是里面富有很大的意义，就是说，哎，好人干嘛讲哦啊，这个水饺，下人包一个就知哦。一方面也在练习包水饺，对不对？哈，啊，一方面呢。也可以让家人呢啊，这个是每次包水饺的时候，家人都是笑到真的捧腹大笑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切的也很高兴，他也没包过，包起来他就对呀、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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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呀、啊啊啊。所以我们就是这样长大的，包水饺长大的，所以呢，好，我们来教几道包做水饺的方法。好，这个饺子可以了哈，可以放下去了。因为这个饺子呢，哈，我们已经煮熟了。为什么要先煮熟呢？因为先穿烫熟了。假使没有穿烫熟的话，一放下去一起煮的话，水饺绝对不能一起放下去煮。放下去煮，因为水饺包好的时候上面都会撒面粉，所以呢，会整个汤啊会不干净，好会混浊的。所以你看看这样煮大概一分钟就够了，因为其他都熟了。为什么这样呢？里面水饺的菜的味道会跑出来，然后外面蔬菜的味道又会跑进去，等于。好，内外夹攻啊，这个汤也很好喝，水饺也很好吃。你看，这样就完成了，很简单吧？好啊，最后呢，加上一点香油，刚调味料都调味料随便你加，你要加盐、加香菇粉，或是加什么，你自己爱加什么就加什么。好，麦冬啊，无甜啊，吃袂落去哈。你说你甚至有时间，你要熬你喜欢的高汤都可以。所以呢，好，这个水饺就是这么简单。希望呢，你看到这个水饺以后啊，哇，水饺哪会使做个这么丰富的一道菜呢？好、哦，这个汤饺已经完成了，哦、拿郭老师来哈、哦，因为这样比较快，而且呢，因为、哦、OK， 这样很好，好，可以了，好，这个汤饺这样就完成了。你看看，哇，这个看起来就非常的丰盛，好，可以，你看。有饺子，有红色的番茄，好，最后撒上什么芹菜末，啊，芹菜末 OK 了，好，不要搅太多。你家有喜欢胡椒粉的话，最后再撒上一点胡椒粉，那会更好。哦，这一碗你看，哇，真的很香的汤饺已经完成，我们赶快来试做，希望每个人都吃得非常的开心。好，请大家看看汤饺。时蔬汤饺，材料：包心白菜、牛番茄、金针菇、香菇、芹菜、福州丸、水饺。调味料有：高汤或香菇粉、香油、胡椒粉。做法：起油锅炒香菇，牛番茄切大丁及大白菜、金针菇一起炒软后加水，加福州丸。高汤，待汤水沸腾时加入水饺，水饺煮熟后起锅撒芹菜末、香油即完成。这次要介绍的是白菜，包心白菜就是这一种的圆圆的球状的，这种叫包心白菜。
白菜有很多种，有点圆的，又长的，又大的，那个叫山东白菜，专门做泡菜用的哈，所以不适合用我们做焗烤的。那我们现在选择这个包心白菜，好，那再来呢，我们挑选的这个叫做金针菇哈，金针菇非常的漂亮，也非常的甜哈，只要长度太长，可以把它切成两半。这个金针菇呢，做焗烤非常的适合，有甜味，非常的好。那这个是香菇哈，我们选择的这个香菇是买自埔里的，这个香味非常的好，也不要选择太大的，一样我们讲过，不要用太大的香菇，用这种刚刚好。这样这三种结合起来，再连其他的材料，这样加起来做焗烤非常的适合，也非常的好。我们今天来制作焗烤白菜，好，但是焗烤白菜啊，好，我们介绍一下白菜的那个内容，好，来，这个白菜呢有很多种，有这么大的山东白菜，我们今天是用这个是包心白菜，球状的包心白菜，你看又是香菇、猴头菇、红萝卜、金针菇，离不开这些啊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是盛产期，所以我们呢强调都是介绍这一些东西啊。这个菜你看看切好了哈，所以说大家很容易都了解这一些哈。来，我们另外一个呢，我们这个煮熟白菜已经介绍了哈。再来呢，这个就是起司，起司有这一块呢，有咸的，有咸味的，有什么？你看这有一点丑丑的，没办法，因为放太久了，已经接触空气太久的，有一点吗？溶掉没关系哈。起司是它起司也有很多种，有咸味的，有不咸的。那我们这是买这种是有一点点带有咸味的起司，烤起来会很好吃。再来最主要的还是要加奶，焗烤的东西一定要加奶，不然就不像焗烤。我们是不加水的，我们加奶，加鲜奶，加一点，好，也不用太多，因为白菜本身就会出水哈。再来一点鲜奶油。鲜奶油就是要加强哈，有那个奶味，好，这个好滑嫩度，好，这个是鲜奶油，好，请大家了解一下，好，好，我们请郭老师来示范，来，好，还开个瓦斯，好，来，其实白菜哈，像山东大白菜，真的只能够做泡菜，其他的很多都不宜。那这种的呢，哇，太多了，像比如火锅，绝对的，差不多80%都用这种白菜。啊，白菜有人讲啊，白菜有较嫩哦，无要紧，咱较嫩，咱会使来加几片啊姜落去，就较袂嫩哈。好，现在我们看郭老师在示范哈，你看香菇，好，爆香一下，很快的哈，爆香一下，好，其他可以，算是差不多香味出来了，可以了，好，再放一下，把全部的料都放下去都无所谓了，反正。还要焗烤嘛，最主要香菇嘛，那这些就 OK 了。好，你看看，这样子是不是每个人都会啊？都脱离不了啊！我拢赶紧的，拢来等了。为什么？这样不偏离我们的什么复杂简单化啊？好做呢，营养家，这是我们的主题。因为这种的教你很困难的、高难度的，大家做不到，没有用。好，其实你焗烤的，你可以不止白菜哦，你可以做很多羊菇焗烤也可以哈、哦，羊菇焗烤哇，真超好吃。马铃薯焗烤也可以，我们昨天前几集有说过的，什么连木瓜都可以焗烤。所以焗烤的东西好，不要太多，因为白菜会出水，所以我们不要加太多，加一点就好了哈、哦。最主要是还有起司的味道，还有奶的味道，这样就可以了哈。哦，炒一炒，你看看几分钟，不到三分钟就一个菜就差不多完成了啊。好、哦，这样就差不了多少就可以起锅了。那这种的呢，最好这样做来讲哈、哦，真的是每一个人做到这一道菜的时候，哎，有一点西式的，又有一点中式的，因为这个起司是西式的，但是它又有咸味，做起来真的是很可口。所以呢，一般不管你会不会做菜的人，你只要把这些加下去，你就是达人，你就是你家里的达人，所以绝对的没问题。啊，这样差不多了，差不多可以啊，盛上来了哈。好 ，OK， 请郭老师您看看，你煮过几次啊？很多次了。所以他做这一道菜做得非常有心的，还很多人指定要吃郭老师的这一道菜。我的女儿也很喜欢吃，
哦，这样子哦，难怪你女儿都长得白白胖胖，原来就是那么奶味的东西，牛奶多喝牛奶绝对是会变漂亮的。好，那可以了 ，OK， 好，可以把它装盘了，来放在盘子里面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就这么简单的把菊卡白菜啊，记得哦，它在盛在这个盘子里面的时候，那个汤汁不要放下去，因为你焗烤的话等一下又会出水，好，所以好，这样差不多够了，不用全部盛下去没关系，因为我们没有办法算到刚刚好一盘，那个等一下留着卤白菜好不好，也可以。好，来，好，起司是拿过来，好，起司是拿过来，好，来，好，把通通盖起来，这很简单，把这些起司丝呢通通盖起来，把它盖起来。记得啊，有一些人这个焗烤的话他都会用白酱，那我们不用白酱，因为白酱太麻烦了嘛，又吃到很多的面粉，所以我们不放白酱，我们就直接起司丝好加在这个上面去焗烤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拿进去烤箱。其实我们刚刚已经有烤一盘已经烤好的在这里等了哈，你看看，这样就不要等很久。这一盘就是焗烤白菜，已经完成的焗烤，你看金黄色的，有水不？漂亮，漂亮哈，我爱吃不？我爱吃不？哦，看了足想要吃。好，咱大家等下拢来吃焗烤白菜。焗烤白菜，材料：香菇、包心白菜、红萝卜、金针菇、猴头菇、鲜奶、鲜奶油、起司丝。调味料有：香菇粉、高汤、盐。做法：起油锅，放入香菇爆香，加入所有材料，炒散，加入鲜奶油、鲜奶。炒至入味，放调味料，即可装置烤盘上面，撒起司丝，放入烤箱180度烤10分钟，呈金黄色即可。这次介绍这个是酪梨哈，酪梨有绿绿的这个，你看看摸一下，有一点软度可以用了，我们就用这个酪梨。然后呢，布丁呢用这种的纯白的，没有加其他的哈，焦糖什么都没有，这叫鲜奶布丁。然后所以这个呢是松子，松子已经黄黄的，这个就是已经有烤过的哈，我们用这种的，你要自己烤也可以，要买现成的也可以。那再介绍这个是腰果。腰果呢哈，这也是烤好的哈。那你假如说你要任何其他你自己喜欢的那种坚果类都可以，把它打碎都可以，或者是说用这里面其中二选一也可以，随便你自己的嗜好。今天最后一道菜，我们就是还是介绍酪梨，因为酪梨比较不普遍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今天做个最简单又最好吃又看起来又很高雅的东西，很名贵的感觉哈。我们今天最介绍酪梨，好，来，请酪梨拿过来。好，这个是酪梨，我们也讲过，这个已经切好了。好，这个已经切好的酪梨，好，没有切的是咖啡色的酪梨，好，里面只挖掉，可以当盆栽，对不对？那这样子的话，切一切打成泥，就变成酪梨布丁。好，我们第二个那个搭配的材料。好，第二个搭配材料很简单，还是离不开牛奶，因为甜的东西嘛，都一定要加一点牛奶，比较好，比较香。对，加一点牛奶。再来重点是布丁，好，因为我们是要做布丁型的哈，你看看这个布丁，鲜奶布丁都没有加其他味道，不是说有加什么果汁牛奶或是果汁布丁都没有，这是纯鲜奶布丁。好，所以我们加一点布丁。好，最后一个是松子，好，来，松子，哇，这个松子一撒下去啊，怎么样？觉得人家说哇，看了让我给打起来，很香。对啊，有人是把松子加一点在里面一起打也可以啊，撒在上面撒一点，里面加一点去打也可以，非常的棒。好，你看看还有果糖，果糖呢一般呢要加不加都可以哈，因为我们是有小孩子要吃你就加一点点果糖，那大人老人要吃喜欢吃甜的你就加一点，像我来讲我是不加的。好，好，我们现在请郭老师来示范，来，我们把果汁机拿过来。
好来 ，OK， 好来，好，记得肉你不要切太大块，切太大块哈，真的是不好打，它在上面空转哈，掉不到这个切到下面的那个转下面的刀哈 ，OK， 好，再来好，那个鲜奶。倒一点点鲜哈，鲜奶可以适量的加，不要一下子加很多哈，看看它能不能打得转，打得动就算。好，再来布丁，好来布丁，布丁不要放太多哈，它大概差不多三分之一个格，三分之一或是半个，顶多半个就好了。好 ，OK， 好了 ，OK， 可以了。好，我们盖，好，这个我们现在不加糖，好不好？好，记得一样，果汁机要摇摇看看有没有。卡好，不要等一下整个果汁机灰掉，那就不好哈。记得一样哈，这样、你看看，你注意看里面，对不对？对。里面呢，它这样子的话，你看一转一下，它就把肉里一直在里面把哈，还没打到的都转了，对不对？你看看，好，这样子的话，这样表示鲜奶还不够，打不到转，我们再加一点点鲜奶哈。好 ，OK， 可以了，非常好哈。你看，哇，马上就成布丁了。你看看，只要大概30秒钟，这个就 OK 了。好，那个巴掌纸拿过来，因为这是做布丁状的，所以呢，比较好，一定要稍微注意一下。OK， 再打一下下好了。来，先拿着一下来。哇 ，OK 了，好。这样就 OK 了，这个洛里布丁就已经 OK 了，完全好了。好，我们就装在这里面，盘拿过来，你看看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来，爸爸吃，把它挖下去。其实这很简单，等一下好的时候，好撒上松子就 OK 了。你看看台湾的素食有这么多种类，还有太多太多，没有办法马上都教了那么多，我们就先一个举例就好了。好，其实。我上一次看到一本杂志，它里面写什么？他说：“哎呀，台湾真幸福啊！台湾的素食啊，真的是哈、哦，还有几百种的自助餐也好啊，或是什么，台湾的素食真的是很好。”我也有这种感觉，所以我觉得说，我们今天学到素食，学到这么好的东西，学了这么多的素食，唯一的一个心愿就是把这些素食。推动到世界各个角落，让每个地方每个角落都能够吃到可口好吃的素食。好、哦，这样好了 ，OK， 可以了、哦。我们因为还太浓稠了一点点，没关系，它等一下马上就好、哦，杯子拿上晃一下 ，OK， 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晃一下，因为这是要做布丁型的 ，OK。好，松子撒上去，好，那放在冷藏就 OK 了。好，撒多一点没关系，不要怕，不要怕，让大家吃得很开心哈、哦。好，上面都把它撒得满满的松子，让每一个人一口洛梨布丁，一口松子。我想希望你们看了这个节目以后，也会做的话，也通通的啊推广出去，让大家能够啊多尝试到台湾的素食。洛梨布丁，材料：洛梨、布丁、松子或坚果碎粒、牛奶、调味、果糖。做法：洛梨布丁加一点果糖，入果汁机打成泥，装杯，撒上松子或坚果碎即完成。注意，洛梨和布丁最好冷藏过，就不用加冰块。即成冰淇淋状。大悲心可说是一切佛法的根本，以慈悲心为出发点的善行还有许多，例如护生、公益活动、和平、环保等等。任何自利利他的心态或行为，都是以慈悲心为根本。这两年，如何面对全球暖化，成为环保的热门话题。许多减碳的生活方式不断被提出，其中吃素抗暖化的声音也开始出现。事实上，不少研究指出，
肉食正是导致暖化问题日益严重的主要原因之一，而我们人类正是吞噬地球的凶手。吃素对抗地球暖化，改善环境，减少饥荒，避免动物苦难，除了以上优点，素食也是比较健康的。在高唱环保的同时，别忘了减少肉食也是一大重点，再配合节能。